尊敬的伟忠书记、梁贤省副省长、如桂市长以及吴英主席，以及台铭大哥。那在座的还有我很多的朋友，像小佳呀、守城啊，还有东汉啊等等，都是我们熟悉的好朋友。那么大家上午好。那么在这个小佳之后的演讲是压力很大呀，大家看到他的这个很多的生动的比喻，把很多复杂的问题讲得很清楚。虽然是严重超时，大家都不忍打断，我也是认真的听。好像大会说，好像把后面的那个中场休息环节都取消了，所以说像小佳讲了，人不能被活人不能被尿憋死啊。如果说大家中途想在我演讲过程中想上洗手间的，可以尽管去哈。我不就。那么今天呢，主题呢是讲数字中国啊。但我今天讲的数字中国跟这个我们数字中国联合会不一样，所以也是佩服我们吴英主席啊，在十年前就想到这个发展的趋势啊，这么早就把这个我们的联合会取名叫做数字中国。那我讲昨天呢其实有一个闭门会议，你们其实有相当大的篇幅，大家都谈科技、谈创新。那么大家对科技的这个应该说威力吧和优势啊，大家应该是越来越明显了。就是我在很多场合也说，你看在这一两年，全球十大市值的企业纷纷从原来的传统资源型能源啊、金融啊，或者是运营商啊，纷纷变成全部是科技企业。就十家里面可能就有七家八家都是科技型企业。那所有行业不管它原来是什么领域的，也都需要用科技来升级，用这个信息技术来提升、转型升级等等。那么我正好昨天看了一个新闻说，咱们省宣传部这个部长盛海雄，最近到这个中央电视台，然后最近三台合一嘛，他成为总台的台长，然后他也强调说，央视也需要这个科技和创新的转型升级。那我想说，央视都这么努力，我们做科技企业的还能不努力吗？那这个昨天的这个闭门会呢，我印象很深刻的就是伟忠书记提到的一个，因为以他24年在科委和科技部的这个工作经验嘛，那提出来说，深圳的未来啊，这个我们虽然是科技创新驱动，但是呢，我们要更加注重基础研究。他提出说，基础研究加技术创新，再加这个成果转化，再加上金融的支持，这样四方面是一个非常有逻辑一整套的这样支持。我觉得应该说，深圳未来啊，在对科技方面的支持是更加系统化的一个思考。那我觉得印象也非常深刻。刚才小佳谈到了这个岳父岳母啊、姑娘啊，是吧？小伙子啊，就勾起了我十来年的回忆啊。因为十多年前我们就面临这样的一个选择，因为那时候所有互联网企业全部是去纳斯达克，偶尔有的在纽交所，但基本都纳斯达克。觉得那边这个非常活跃，年轻小伙子啊，这个非常的热烈，是吧？投资者也很多。那么到香港呢？因为当时我们已经是 VIE 架构了，然后按照这个国内也没办法，然后在那唯一的选择就是香港或者是纳斯达克。所以那时候所有跟我们推荐的这些投行都是做两手准备，就是大的投行基本上是说，要么两地上市，反正两手准备都行。所以基本我们当时选择的这些投行都是说具备两地上市和的运作的这些我们才能入围。但最后呢，他就说你们体量那么小，两地上市其实很难看啊。最后一边流量很少，算了，还是一边吧，你选择一边。所以最终我们是选择香港呢。很多人说香港那时候死气沉沉啊，都是老年人啊，都是市值就是都是市盈率很低的，十几倍、几倍的。你们像科技企业要追求高市盈率是很难的。后来我们刚才想说也，就是。我们是抱着一个长远的一个考虑了，我觉得这个就是长命功夫长命做嘛，不是追求短期一两年，好像投资者不认你的这个价值，你就要怎么着似的。所以说我们觉得，还是想我们的用户，我们的这个就在本土市场嘛，然后他们也明白我们做的事，然后我们也希望我们的投资者跟我们在同一个时区，你别就晚上来看盘，然后我还希望是大家是这个。就夫妻之间吧，这个作息时间一致，这样比较好，会幸福一点。所以我们还是坚持下来了。我们坚信，我们虽然当时上市的时候市值很小，是大概是估值6亿美金，融2亿美金，
就是之后等于是8亿美金这么小的，因为之前投行都把我们吹的说你们肯定20亿美金起，最终其实按6亿美金上市，所以说我们觉得不介意无所谓，反正先上了再说，看长远发展吧。所以最终呢也是没有让我们失望吧，我觉得香港这个联交所最终还是能够成为这个众多科技公司的这个青睐之处。那加上小家总这个在过去几年不懈的努力吧，应该说要改变这么大的传统，很多家族的在什么上市公司等等对 A B 股啊这种同股不同权的这种观念和体制的这种推动其实是非常难的。那很多人也问我们介不介意啊，我说我们没有这个前提考虑，反正我们自己这样想，就是说如果你的投资者或者说你的这个刚才我们在下面聊说这个像我们在座的很多基金啊 PE 啊，就在这个企业没有上市之前大家都是女朋友是吧，所以我们当时的这个女朋友我觉得不错，可以长期做，能支持你的，也就是你的股东架构结构比较好，我觉得不是同股同权的也问题不是太大，因为最终他大家都是一致思考的，不会去捣蛋。所以你看到我们的这个南非大股东17年如一日啊，坚守到最前几天才卖了一点点啊，然后还立刻守诺说3年之内不会再卖是吧，这样的股东很难倒。但如果说你的企业的股东不是太忠实的话呢，所以婚前协议啊或等等这些呢也是无可厚非是吧，也是能理解的。所以说我的理解是这样啊，不是说一定哪种方式好坏，这是我们实在在的一个谈法。你跟小家总谈了很多时间了，给我的时间不多，所以我本来准备的东西可能没办法讲太多，可能挑一些重点吧。一个重点就是前不久刚参加完两会，长达我们差不多接近20天了、啊、我们广东团里，然后这个包括我们在深圳团，我们8位代表20天如一日朝夕相处是吧，天天在一块吃饭在聊天，所以包括深圳交易所的总经理也在我们组，所以我们天天在聊是个怎么在回这个深圳 A 股上市啊 CDR 等等这种情况。所以今天小家是过来踩场的是吧，所以感觉兜了半天最后还是帮这个香港那边打广告，但是呢我又也在那边上市，所以我两边都支持啊是吧，表个态，两边都支持。那么这次参加两会呢，应该说是我给我印象很深刻的是，就是总书记到广东团那一天的一个讨论。其实外界很多没有报道，其实这里面它里面很多信息特别丰富，而且也是特别受教育、特别感动。那其中有一个我就谈到，因为刚才书记也讲到这个在这个我们这个习老书记在这个主政广东的时候，其实就是提出建议成立深圳特区。那么总书记也提到了说他在清华读书的时候79年其实就来这个当时还在沙头角坐了个船去看，也包括到这个当时深圳还没成立的这个宝安的这个宝安县的这个食堂里面吃饭搭着棚等这种细节描述得很细致，你可以看出总书记对深圳的广东的感情是非常深的，而且他在做调研的时候就开始就看得到这些。所以说我一提到说哎，我84年来深圳的时候我们家旁边这个国贸大厦正在兴建，那时候我说是3天1层楼，当时全国的一个口号，那时候在改革开放刚刚开始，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3天1层楼这样的概念，很多人很激动。那总书记立刻脱口而出说深圳速度，所以可见这个印象是非常深刻的。那么我想呢，今天呢，那深圳的速度在什么地方呢？我想就是创新的速度。所以说深圳的创新啊，这个速度啊还是坚持保持下去，那过去有很好的一个过程，那我想也今后呢在市委市政府的支持啊，我相信深圳速度要能继续保持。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其实我还举了很多例子，当时我做了汇报，然后总经理跟我互动很多，我印象很深的一个是我提到说这个现在这几年吧，应该说移动支付非常普及，说在西北的一个农村你可以看到农民在自己的农作物边上在卖的时候就贴一个二维码，上面写着支持微信支付，而且满50元送货到车站还包送货，所以他一听到就立刻插话说
哎，之前在德国访问的时候，那个德国总理默克尔就跟他说，听说你们中国的移动支付很厉害，这个他还很羡慕，所以说这个案例呢，也是让总书记印象也是很深刻。那我在想呢，为什么在最近这几年可以看到各行各业在谈数字化转型？我觉得最大的一个变化是因为在从2011年开始，传统的 PC 互联网迅速转向移动互联网，那这个也得益于智能终端，像郭总啊，你们造出来的这个 iPhone， 从2007、2008年那个开始就开始普及，然后直到这个2011年、2010年就开始大爆发之后，所有的安卓啊各种智能手机迅速的普及，大量的生产，那么这个其实是还要加上运营商的3G、4G 等等这个普及。那么这样有终端有网络高速网络，那整个基础呢就让整个社会的经济线上线下就迅速融合起来了，也就是你拿着一个手机基本上就可以把你的线下的服务跟线上是在身边随时随地把它连起来。所以我们在很早的时候2012年我们就认为，我们就开始说二维码是一个看似很简单技术，但是是未来连接线上线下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桥梁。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在微信里面设计加好友的时候，是有意把你们设计成扫码，扫二维码，也就是让你们的心智中知道扫二维码就要掏出微信来扫码。所以说后来的很多移动支付，其实你可以看到就通过一个最简单的，不用什么蓝牙感应啊 NFC 啊，我觉得那个太麻烦了，就是扫码，我觉得这是最简单，反而是最容易被消费者认可。那今天大家也可以看到这个是一个非常普及的，所以说线下的这个移动支付也成为这个新中国的四大发明之一了。而且还有很多像包括共享经济中的共享单车，如果说你没有移动扫码的话，你也不可能有这个无装饰的共享单车这样的一个业态诞生。而且你看看全世界这个共享单车这一类的，包括还有很多共享什么充电宝啊，各种新业态也都在有移动支付才有可能产生。所以说我们现在看到就是说在这个各行各业呢都想了说，哎，如何利用好这种信息化移动互联网，能够把它的这种生产过程能够去升级转型，甚至把这个制造包括生产和消费者，以前是要很多层的流通领域，你是不知道你的消费者是谁的，你中间你卖给这个渠道你就再也失去联系了。那今天有了这个利器之后呢，移动终端就可以让你的最终端的消费者和你生产者是可以连接起来的，你有你自己的粉丝了，就你是一个制造者，你也可以拥有一个终端用户的粉丝。那么这样的一个思路就完全改变很多的一些组织架构和生产的关系。那么所以说我想这个中国的数字化进程可以说是因为有的这些变化，可以说比发达国家进步的快。所以看到中国政府也推动也很快，像2015年推出了这个互联网加，到2017年讲这个数字经济，今年的又说数字中国。那么我下面也简单快速的讲说我们在怎么理解啊，就是一纵一横和一心这三个方向来跟大家解释我的一个理解。那么我想说从这个数字中国的这个一纵呢，就是说先从互联网加到这个数字经济。2015年开始我们一直在讲互联网加，就是希望或者说加互联网，它其实就意思就是说让每一个行业利用互联网的信息这个技术能够去改造它的这个行业，看有什么新的一个亮点。可以说这个过去大家认为是你们新经济跟传统行业冲突的，这个是一个互斥的，那逐步认识到，哎，其实是互补的，是可以互相深度融合的。那我们举个例，过去其实讲金融啊等等很多了，我今天都不提了，就谈大家最近比较关注的智慧零售。很多人会说，哎，你们最近这几个月花这么多钱大举去买这个线下的这个零售行业的这些股份展开合作，很多人看不懂这个故事啊。包括这个最近的这个我们发财报，很多分析师也都问这个问题，也很多朋友问这个问题。其实我看到外界没有一个分析师或者一个这个评论员或者是专家写的很到位，我觉得都不算太到位。当然我们公开讲是说我们确实是看到这个很多需求在变化，比如说现在很多的零售店包括超市等等，他们开始用这个信息技术，比如用我们的方案，就是微信小程序啊公众号啊直接扫码，
就可以扫出它的一个线上的一个店面，然后直接就可以完成订单，那很非常方便。那甚至说很多的这个中间的服务商利用这种工具来给这些线下的这些商铺提供这种服务，因为并不是每一个小企业它都能开发这些复杂的这个应用的。但实际上你可以看到，我们其实主要的目的是什么呢？为什么我们的方案是更加开放兼容呢？其实对腾讯来说，我们的最主要的我们的看重的点是什么呢？是希望微信用户能够和线下越来越多的服务连接，只要它能连起来用得好，这就是我最大的一个目的。那这里面有什么好处呢？第一，当然对支付有好处，是吧？支付后面还带着其他的金融的服务，那里面的这个不管是利益也好，商机也好，那都是很巨大，大家不用说。第二个就是云，那云计算未来是要支撑实体行业，它的这些大数据在云端用 AI 来处理大数据，我认为是所有的企业都要必须做的。所以说，如果说我们的连得好，那当然我们的云就更加有优势了，就可以有获得更多的这个商机。另外还有更重要的是广告，那众多的线下还有品牌商，他们过去用传统的地推也好，发传单也好，或者传统的投放广告也好，效率其实并不高，大部分钱都打到空气中了，都浪费掉了。那如果说未来用数字化的方式，在我们社交体系里面效果广告，我们是可以获得更多的这个收入。那也是说，决定我们互联网未来以广告收入为主的这样的一个这个平台来说，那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说你可以理解我们为什么比较看重这个机会。所以说也正因为这样，所以我们的心态是开放的，因为我们并没有，就我们对很多人说我们不做零售，我们甚至都不做商业，我们只做连接器和做底层的东西，云啊 AI 啊，我这些来帮助你，甚至包括你系统集成，我们都希望是把这机会让给所有的合作伙伴，就是各行各业原来很多系统集成商照样可以跟我们合作，你们原来的这个多年耕耘的这个经历啊，还包括很多系统都不会白费，只要再加上我们的一些这个零配件，你就可以做成很漂亮的方案。所以现在有一大群的这些这个开发者生态就在慢慢成长起来，甚至包括像小程序，这个多说一点啊，我对内也是说小程序是个我们一个非常门槛非常高的一个创新。过去我是程序员出身，写了很多年的这个程序，学的编程语言都是美国的，是吧？不管是 C 也好， Java 也好，或者是等等这些，那只有说现在我们看小程序成为现在中国编程者一个非常热门的一个编程的环境和要学习的一个语言环境。所以你在这个你去书店或者是网上书店一搜小程序，大量的开发应用的这些书籍就已经出来了。我觉得这个是我可能外界不觉得怎么样，但是我作为程序员出身呢，我会感到比较激动和自豪。那所以说我是特别看重这一块，所以这个也是一个我们中国的 IT 行业的一个成果吧。其实纵向还有很多啊，这个刚才零售只是其中一个我特别提，那包括工业化，在现在看到工业也很多的企业把制造业和这个互联网进行整合，也就是说它原来是生产者，现在它很担心它会被旁入，或者是说它会被同类企业他们做得更好的话呢，那他会变成落伍了，被淘汰了，那是有这个可能的。包括汽车行业，现在汽车行业是现在希望是把从这个汽车制造商变成以后是出行服务商，他不甘于说以后只是做这个生产车，但以后新车需求量不大，或者是以后的共享经济非常发达，以前的汽车大家使用的时间可能只有不到10%的时间，因为你自己用嘛，大部分都放起来了，如果变成共享化，它的使用时长10倍、20倍增长，那新车的购买可能需求就没那么大了。那时候车厂怎么办？那我要转成服务商算了，干脆我做出来直接提供服务。那这样的话，你就需要有互联网的这些连接了，你要需要知道怎么运营这些出行服务了。所以这个都是一些案例。那包括我们之前也提很多三一重工，生产挖掘机的这些都变成服务化。它可以按使用时长来收费，你不用买这么大的重型机械了，你可能就那么挖几下，买来干嘛呢，是吧？这些都可以看到，就用信息化技术，用物联网，是吧？大数据、云计算，他们就可以摇身变成制造业转型升级。那我们看农业也很多需求啊，
现在消费升级，大家中产越来越多，大家都希望是农产品更加可靠，除了可溯源以外，对质量的要求也提升了。我上次听那个案例，就是比如说现在的鸡都是速成的，45天养成，从出生到最后宰杀45天，这个肉能好到哪去呢？肉质，那你如果你说我愿意多花一倍钱，我想买一个90天养成的鸡，你能不能给我做到？这个需求很朴素，很好啊。但按过去来说，我这个养殖场我这个没法弄，但如果说有需求，有信息手段，有订单，说我就要90天的鸡，我要这个散养的，还要运动步数到多少的，多少步的，是吧？现在刘强东说京东他们卖跑步机，是吧？还有卖鱼，还在就他有各种指标。如果你把这个东西很透明可溯源，买的时候肯定相信就是这样的，他是跑了多少步，真的按那个计步器在那边跑啊，就是。那你卖贵一点很合理啊。所以消费升级之后呢，这种个性的差异化和对生产端包括农业工业这样连接起来就变得可行了。那因为过去没有这个手段，大家都只能我让他多吃多待2天，多吃点料，变成我亏啊，别人不这么干卖得好，因为你看不清了，看不出质量，或者说这个消费者需求我也拿不到单。 那以后这些东西都会得到改变。所以我就举一个案例吧，就是把这个说怎么众生和数字经济的结合给大家介绍。那横向呢，其实我的意思说从经济到民生到政府，其实这些有很多是跟经济无关的，但是是横向扩展，叫一纵一横啊，正在变，在横到一定程度就变成整个就数字中国了。所以说我们可以看到几个案例，包括像民生方面、政务方面，像民生方面很多交通的需求啊，医疗啊，教育啊，虽然它是产业，但是也是很多是民生的问题，也是政府最关心的问题。这里面有大量的互联网加的机会，这里就没时间展开说了。我就提到一个政务吧，也就跟我们广东有关。省长马省长给我们一个任务，就是让我们去做数字广东这样的一个，可以说是我们广东省的一号工程了。这给我压力很大，就是只能成功不能失败，而且成功了，我们可以去各个省去推广。现在呢，我跟各个省有时候在两会期间嘛去沟通，因为我正好坐在马省长后面，我们前面一排全是各个省长，那我就积极去谈这个方案了。然后马省长也是帮我推广，虽然我们广东还没有开发完，但是已经得到了好多省的意向的这个订购单了啊，他们都很希望我们过去去发展。另外一个是包括像这个旅游，我们最近帮这个云南省做了这一部手机游云南。简称叫一机游，他们那个办公室叫一机办，听起来很厉害，是吧？一字头的，然后非常好，这个就是一部手机可以把整个旅游的这些所有的信息、所有的数据、所有的这些大家抱怨的这些不透明、宰客，或者是这个店或者酒店或者餐饮，过去反正你是再也不来了，我就宰你，是吧？很多的这种旅游乱象，完全用信息化手段管起来。就是游客可以给你评分，是吧？如果有投诉的话，后端我们用企业微信帮政府建了一整套投诉处理机制，就可以迅速跟踪人、跟踪进度、跟踪到位。那这样的管起来的话呢，我相信信息透明，而且是整个体系都非常到位的话，我觉得这个效果是非常好。那我们在3月1号的时候在北京开了这个发布会之后，很多省都特别是西部的一些旅游大省啊。它包括经济大省或直辖市，他们也很关注这个旅游，因为也是属于消费升级之后啊，中产越多，旅游产业是在发展。那这里面的痛点非常多，是吧？以前讲三亚啦，又雪乡啦，又什么，就是很多痛点，大家出游的时候都会感受到。那这些都是能用信息化来去把它解决的，而且可以做很多的事情。那最后我也提了一个心吧，就是这次总书记在我们团里面有一段话我特别印象深刻，就是说中国的这个经济从高速度发展转向高质量发展。那高质量发展呢，靠的是创新，那创新呢又靠的是人才。哎，我觉得这个逻辑一下推演过来，我感觉哎，这个非常非常有道理。那所以联想到这个我们深圳啊，还有包括我们的这个粤港澳大湾区，那我在过去2年也提了很多这样的提案，那今年也有。那我希望是也包括希望能提一些具体的，包括说能不能做一个粤港澳的一个身份证叫一证通，
因为现在香港、港澳他们觉得在国内，比如说他用不了移动支付啊，那主要的问题是什么呢？主要的问题是说我们的很多互联网服务，包括金融服务，他对港澳的身份证他认证不了，他不像我们国内身份证有公安部系统可以连，我就可以知道你是谁，知道是对不对。但是国外的，包括你这个现在这系统没有连通的，所以他用不了我们国内的这些服务。那我想你要讲大湾区，那总不能咱们湾区内这些他们都互相身份都互相不认吧？那包括出入境能不能再简化流程，用电子证件就可以通行啊等等，这些是咱们先不谈大的，我觉得最基本的一个人才流动能不能解决这个问题。所以说这些一些都是跟人才创新都是有关系的。那么我们还希望说能够培养年轻人粤港澳大湾区的在他们孩子的交流，因为其实最大的隔阂还是文化的隔阂，大家都是多年没什么太多往来，对于孩子们青少年来说他们是不认可的。如果说你未来10年的话，你要让他们真正融合在一块还是要做很多的事情。所以我们从去年开始我们搞了一个这个夏令营，就是请这个港澳和广东的很多这个学生能够参加夏令营，这样通过这个活动也参观了像深圳的很多的企业，像我们还有大疆啊、万科等等很多企业。那今年我们还会办，那这时候香港很多这个大的企业，他们哪怕是房地产，他也有很多创新，也有科技的成分，他们也愿意说出钱出力出资源，能够让这孩子们能够去他们的这些企业去看一看等等。所以我也想说今年吧办的时候呢，也希望在座的深圳的很多企业能够一起来参与。好吧，到最后呢，总的就是说数字化的转型呢是对未来是一个重大的一个机遇和挑战。所以我按我的理解说，互联网加是手段，数字经济是结果，数字中国或者说网络强国是我们的目的。所以最后可以说有四个小点吧，就是中国的实体经济要走上数字化的舞台，成为真正的主角，要借助互联网的这种工具箱和这个新型的基础设施实现转型升级。第二个就是公共服务，就是民生等等，也要数字化升级，解决社会痛点，改善民生，创新社会治理。那第三个也是希望大湾区能够抓住数字中国的机遇，跨界创新，打造世界级的湾区。最后就是数字中国的建设能够加速全球数字化的进程，为世界提供中国样本和中国的方案。谢谢大家。